都说它是国产 ZA888，也不知道是不是，反正我不敢说。好，起档。好，加油。哦，这个发动机响听到没有？太严重了，一个行驶了5万多公里的发动机。像这个车系的话，我们平时搞的也比较少，还是先用解码器看一下它故障代码吧。解码器的故障代码显示这个凸轮轴相位，表示是这个发动机正时系统有问题。这个凸轮轴调节电磁阀的滤网也没有堵塞，吸合也正常。一个汽油车，这个机油搞得像个柴油车一样，又黑又浑浊的样子。哦呦，这个机油黑漆漆的黑啊！哎呦，太脏了，是种脏法。可以看得出这个车的话，平时保养特别差。经过我们拆检发现，这个异响主要来源呢，就来源于排气凸轮的链轮。排气凸轮的链轮的话，间隙很大了，进气的话，稍微有一点点，链条的话也有轻微的拉长。现在的话，我们只是要把损坏了的链轮换成这个改进型的，然后把这个正时链条这个5件套更换。像这个链板的话，还是很明显顶出一个很大的凹槽了。我们把这些零部件清理干净，就可以开始安装了。等条件好了，还是要早点买个超声波清洗，就方便的多了。用牙刷的话，费时费力的，一天还要被你们怼。现在清洗完成，可以安装了。先装这个排气的 ZX， 这个进气的是 I。安装完成，再次确定一下这个正时字号。起档，加油！好，松油。好，现在这个问题解决。都说它是国产 ZA888，也不知道是不是，反正我不敢说。